天天干货分享，教大家如何关闭赛车烦人的变形音效。我们右键点击 QQ 飞车，选择打开文件夹所在的位置，往上拉找到 Sound 文件夹，找到后打开文件夹，我们直接拉到最后。此时有两个赛车变形音效，分别是打开和关闭。我们先复制一份到桌面，复制到桌面是为了以备不时之需，然后咱们直接删除这两个音效文件。此时我们回到游戏，我们游戏中就没有赛车变形的声音了。同样的道理，我们把刚刚复制在桌面的音效文件粘贴回去，回到游戏后，赛车的变形音效就不在了。下课，拜拜。记得点赞关注哦。